からない。誰わからない。全然わからないです。知らない。僕もわかんない。ごめんなさい、誰も知らない。いや知らないです。私全然知らないです。知らないです。那在印有林志玲、徐若瑄、周杰伦、周子瑜、金城武的照片在东京街头调查，没想到竟然没有人认识。但台湾 YouTuber 还是不死心，持续在下北泽街头拦截民众街访。Vivian 是，我得了得了。Vivian 是的。曾在日本发展过的徐若瑄以及台日混血男神金城武分别拿下20票及13票，不过在日本人气最高的竟然是他。日本民众秀出手机壳上的小卡，就是 TWICE 台籍成员周子瑜，在日本拥有高人气，拿下39票，夺下第一名。而嫁给日本艺人 Akira 的林志玲则拿下10票，但最令人意外的是天王周杰伦仅有2票。在日本横滨举办完2场演唱会，现场座无虚席，可见周杰伦的地位仍不容小觑。明新闻做不到。